各位欢迎收看这节新闻，我是郑轩年。港区全国人大代表以及政协委员抵达北京，准备出席全国两会。据了解，港澳办主任夏宝龙昨晚同港澳政协会面，鼓励他们继续提出提案，亦都提及基本法第二十三条立法。由邓洁莹在北京报道。全国政协委员刚刚陆续入住北京的酒店，包括港区政协常委何超琼、港区政协委员李文斌等，亦都有不少政协搭专车抵达。我们会尽职去审议好各样的议案，同埋会提更加多的建议，希望是尽我们港区委员的双重积极的作用。据了解，港澳办主任夏宝龙夜晚分三批同港澳政协委员会面，每组倾谈大约二十分钟，期间分享了自己早前在香港考察行程，又鼓励政协继续提出提案，亦都有提及基本法第二十三条立法，话相比好多国家较温和，期望可以尽快通过。美西方咧，佢关注二十三条立法咧，其实佢系即系美西方咧，佢系想乱香港嘅，然后咧更加咧系扰乱中国嘅发展。咁而国家咧对嗰个二十三条立法嗰个嘅侧重点咧，就系希望香港更加有一个健全嘅普通法嘅法治，而系可以咧系践行咧系一国两制嗰个嘅安全，然后咧系有更大嘅保证咧系发展香港的经济民生。国家一直以来都是当香港一个掌上明珠。不过他都寄予全国的政协就说我们要大家努力，因为过去的贡献不是全等于未来的。在现在这么世界这么复杂的情况之下，他觉得香港是应该是在就是国家安全立法二十三條立法是即係之後咧，係更加係團結一致咧，係要有一個咧零起點嘅思維。有政協亦都話，兩會期間有唔同嘅活動，會積極發揮港區委員嘅責任，提出更多建議。而港區全國人大代表在酒店舉行第一次團內預備會議，選出馬逢國為團長，吳秋北同陳勇為副團長，並商討兩會期間嘅安排。團長就可能要夜晚再開一個會，就去大會堂開會嘅。咁嗰個咧就會傾成個會嘅安排，就會講好咗譬如話正式開會嘅日期啊、日程啊、議程啊等等嘅事情。全國人大常委李慧瓊出發前話：早前提出將內地遊客免稅額由5000元提高至30000元嘅建議，已經得到部分人大代表支持，會集合更多意見一併向中央提出。希望有些是大家經過商量是重中之重的建議，可以爭取最多人大代表的支持。尤其是開放城市一簽多行，以至到內地的旅客那個的免稅額，我們都會提就是可以提高到50000，以至到一年可以去到最高額是200000的。多名代表亦都就大湾区融合同便利港人措施等提出建议。无线电视记者邓洁莹在北京报道。在北京，有澳门全国政协委员话，香港以及澳门社会应该思考推进港澳同城化，更好发挥粤港澳大湾区的作用。香港跟澳门之间呢，都是自由港，很多东西关税都是一致的，对国际上都是全面开放的。港珠澳大桥已经建成将近6年了，应该发挥它更大的作用。首先要推动香港跟澳门的同城化，让港澳的各自优势叠加起来，服务国家战略，为整个国家的下一个百年这种伟大的这个民族复兴跟国家的崛起真正发挥到港珠澳大湾区、粤港澳大湾区的战略支点作用与核心推动力的作用。全国政协会议今日下午3点开幕，星期日闭幕。会议发言人话，政协会继续就经济民生等方面建议。由驻北京记者张永恩报道。全国政协会议开幕前一日举行新闻发布会，由全国政协副秘书长周嘉怡主持。
會上公布大會主要議程，並且回應中外記者提問。近年內地高校畢業生人數累創新高，青年失業率去年一度突破21%，國內就業情況亦都引嚟外媒關注。會議發言人形容，去年全年城鎮新增1244萬人就業是來之不易的成果。全國政協今年會繼續就促進就業提出更多建議。就業關係到千家萬戶，年輕人尤其是應屆畢業生就業備受關注。全國政協還將繼續圍繞穩崗擴就業開展一系列工作，為落實好就業優先政策，夯實民生之本，履職盡責，献計出力。對於外界認為內地經濟復甦面臨阻力，劉傑一認為農曆新年期間國內旅遊數據反映內地擁有巨大消費潛能。至於另一個推動經濟發展的重要領域民營經濟，劉傑一亦都表示高度關注。全國政協還將圍繞持續優化民營企業發展環境，開展民主監督性市場，圍繞清理拖欠企業欠款情況，召開重點關切問題情況通報會。全國政協會議星期一開幕，全國政協主席王沪寧將會發表上任之後首份工作報告，會議將會在今個月10日閉幕。無線電視駐北京記者張明欣報導。全國兩會揭幕在即，北京市中心一帶加強保安。在兩會舉行地點北京人民大會堂附近停泊了多架公安車輛。北京天安門廣場繼續對外開放，但保安明顯加強。長安街部分路口有警員駐守。港區全國人大代表入住的北京飯店在大門外設有兩道護欄，警員武警等不時巡邏，亦都有武警駐守。在大堂裏面擺放了安檢儀器，部分的主要通道已經封鎖，有公安以及警犬在場。至於港區政協委員入住的酒店同樣保安嚴密，如果要進入酒店範圍必須出示證件。在酒店外停泊了多架警車，亦都有多名警員在外圍道路駐守。內地科研團隊宣布，國內無線微創腦機接口臨床試驗取得重大進展，有癱瘓10多年的病人成功透過這項技術恢復部分手部爪握功能。在妻子的協助下戴上氣動手套外骨骼，再將無線接口貼到頭部，去年進行全國第一次無線微創腦機植入手術。四肢癱瘓的楊先生成功利用腦電波飲到呢啖等了14年的水。只有病人这个真实体会，就这么一点，这老幸福了。仅仅3个月的时间就已经有了这么大的进步，有我们10几年没有的进步，可能再练练，没准能自己吃饭了。除了这个个案，清华大学科研团队亦都公布另一名颈部以下瘫痪的病人，经过2个多月的训练，已经可以利用脑电波控制滑鼠。通过脑机接口呢，来获取了大脑运动区的神经信号，通过解码体现它的运动意图。团队说这一项技术可以在不破坏神经组织的情况之下，获得比较高信号强度和分辨率，同時降低了免疫反應以及損傷神經細胞的風險。它是半侵入式的，信號比較好，它的安全性、它的有效性啊，都得到了初步的驗證啊，我覺得這是一個很好的一個開端。除了應用在神經醫學領域上，團隊打算下一步開發通用平台，用於治療漸凍症、認知障礙等不同領域的病症。无线电视记者陈雪怡报道。内地近期加强推广大规模设备更新以及消费品以旧换新，资源回收利用问题亦都引起关注。山东就设立全国首间家电再循环互联工厂，变废为宝。商务部数据显示，截至去年，全国家电保有量达到30亿部。有家电业界人士分析，当中不少都已经用了10几年，更新换代的需求和潜力都很大。部分民众考虑到环保，都会选择回收旧电器，但亦都面临不少问题。需要咱们自己拖过去就好麻烦，然后还有一些就是可能就是个人的回收吧。
但是那些人咱也不太了解，他们就是就打电话让他们来上门口，说的话就在安全这一块就有点顾虑。在山东省就设有内地第一间家电再循环工厂，洗衣机、冷气机等的家电拆解的金属会全数回收再利用，会找我们的合作方直接进行回收重新融化冶炼，再应用到各个不同的这个家电的这个制品上。根据相关行业协会统计，单是去年国内废旧家电回收量达到450万吨。有学者说，若果加以善用这些资源，将会有助减少二氧化碳等温室气体排放。现在呢，我们国家的这个正规的家电处理能力呢，每年已经达到了1.7亿台次这样一个水平，也应该是全球最高的。我们统计过，大概一台家电如果循环利用的话呢，能够减排呢大概20多公斤的这个碳。上个月尾举行的中央财经委员会会议就提到，加快产品更新换代的同时，要推动大规模回收循环利用废旧资源。无线电视记者陈淑仪报道。先休息一阵，转头翻嚟有其他消息。继续新闻时间，海关拉咗3人涉嫌喺冇注册下进行超额宝石交易，系海关实施有关监管制度之后首宗侦破嘅案件。3名被捕人涉及一间本地公司，在上个礼拜亚博馆举行的珠宝展期间，进行总额12万港元以上的宝石交易，3人正保释候查。贵金属及宝石交易商监管制度去年4月1日起实施，9个月的注册过渡期去年年底结束。任何人在香港经营有关业务，进行总额为12万或以上港元的交易，需要向海关关长注册。违者一经定罪，最高可以被判罚款10万港元以及监禁6个月。香港沉浸式之旅巡回展览在吉隆坡举行，展期去到今个月10日。政府新闻处话，展览设有5个主题展区，分别是国际金融中心、创新及科技枢纽等等，运用互动艺术科技在多个代表香港的虚拟场景，为参观者提供沉浸式体验，为吸引更多的旅客到访。展览期间举行快拍留影互动游戏，400名游戏胜出者可以获得吉隆坡至香港的经济客舱来回机票1张。今次巡回展览是特区政府继去年7月和10月分别在印尼雅加达以及泰国曼谷举办之后，在东盟国家展开的第3站活动。南韩医生工潮持续，政府说罢工医生若果不返回工作岗位，今日将会作出惩处。南韩医学会在首尔发起大型集会，谴责政府向医生施压，有病人组织就批评医生的行动。南韩医学会不理会政府警告，在首尔羽翼岛公园发起全国医生大集会，抗议政府扩大招收医学生计划，要求同政府谈判。医学会说有近40000人参加集会，当局亦都继续采取行动，继首尔警方上个星期五对医学会5个现任和前高层执行扣押搜查令之后，警方星期日宣布以支持和协助住院医生集体辞职为由，禁止其中4人出境。至于有医生涉嫌威胁制药公司员工参加集会，警方亦都宣布将会进行调查，并将采取严厉行动，包括追究医生的法律责任等等。不过医学会就否认有作出教唆制药公司员工参加集会的相关指示。在医生罢工的工潮下，有癌症患者权益组织说，患者如果因此错过治疗导致病情恶化，就好像被判了死刑。政府早前要求医生在上个星期四的死线前返回工作岗位，但截至星期四下午只有565个人复工，大约9000个医生就继续罢工。总理韩德柱呼吁医学会停止非法集体行动，警告若果医生继续非法擅离岗位，政府将会毫不犹豫采取行动，又说将会拨出紧急预算聘请人员顶替罢工医生。而保健福祉部星期一起就会到医院取证，确认相关医生违反复工令的具体情况，之后正式采取钉牌等的处分程序。无线电视记者谭伟欣报道。
南韓發射首枚軍事偵察衛星，成功傳回北韓平壤市區圖片。韓聯社引述消息話，傳回的圖片解像度高，清晰見到平壤市中心以及港口的船。又話衛星目前處於測試階段，有望下個月起傳送更高解像度的圖片。分析認為，以目前傳回圖片的清晰度，相信位於平壤市中心的勞動黨總部亦都可以透過衛星清楚辨識。獵莓偵察衛星一號去年12月由 SpaceX 獵鷹9號火箭搭載成功發射升空，依照目前情況，預計可以按計劃在6至7月起執行任務。當局計劃在春年前再發射多5枚偵察衛星，加強監視北韓。巴基斯坦國民議會舉行新一屆總理選舉，夏巴茲第二度當選總理。201 votes. 隸屬穆斯林聯盟72歲的夏巴茲在星期日的選舉中以201票打敗對手再度當選。他是前總理謝利夫的弟弟，曾經在2022年4月至2023年8月擔任總理。巴基斯坦上個月初舉行國民議會選舉，由於沒有單一政黨取得過半數議席獨自執政，早前主要政黨穆斯林聯盟和人民黨宣布兩黨達成協議，同意組建聯合政府。國家主席習近平致電祝賀夏巴茲，相信在夏巴茲和巴基斯坦新一屆政府領導下，巴方定能在國家發展進步事業中取得新的更大成就。俄烏戰事持續，俄方說在克里米亞地區擊落烏軍幾十架無人機，而中方特使就展開新一輪穿梭斡旋。俄烏兩國的社交媒體引述克里米亞地區費奧多西亞居民消息說，當地時間星期日凌晨附近港口傳出強烈爆炸聲，當地交通嚴重受阻，但尚未清楚是否造成損毀或者人員傷亡。隨後俄羅斯國防部證實，俄羅斯防空系統同日在克里米亞地區擊落烏軍38架無人機。克里米亞地區是俄烏戰事的關鍵區域，烏軍循海空兩路加強襲擊當地的俄軍設施。而在戰事仍然膠着之際，中國政府歐亞事務特別代表李輝抵達莫斯科，展開首站的第二輪穿梭外交，推動政治解決烏克蘭危機。他還將會到訪歐盟總部、波蘭、烏克蘭、德國和法國。李輝和俄羅斯副外長加盧津會面，就烏克蘭危機交換意見。俄羅斯外交部發聲明說，加盧津和李輝同意任何以政治和外交方式解決烏克蘭危機的談判必須有俄羅斯參與，並且要顧及俄方安全利益。無線電視記者譚偉欣報導。俄羅斯在北高加索地區執行反恐任務，擊斃6名懷疑極端組織伊斯蘭國成員。俄羅斯安全部隊星期日行動的時候槍聲不絕，俄羅斯反恐怖主義委員會發聲明說，6名男子在北高加索印古什自治共和國卡拉布拉克市一間三層高的住宅和安全部隊搏火，涉事男子涉嫌去年3月襲擊交警，導致3名警員死亡。安全部隊在屋內找到自動武器、彈藥和自制爆炸品。伊斯蘭武裝分子過去20年在印古什鄰國車臣地區和俄軍激戰，即使基本已經被俄軍鎮壓，仍然有零星施襲事件。南澳州計劃在2032年前全面清除州內40,000隻野鹿，計劃得到農林業界支持。南澳州政府計劃以空中撲殺方式從直升機上開槍，全面清除州內40,000隻野鹿。過去兩年已經在地面殺鹿11,000隻。有農夫支持計劃，說有助保存草地供牛羊食用。木材商指空中殺鹿效率遠高於地面獵鹿，亦令樹木更易生長。有狩獵人士表示，他們獵鹿時會確保鹿隻一槍斃命，但政府的空中撲殺行動未必能夠做到這一點，可能會延長鹿隻死前的痛苦，亦擔心獵鹿活動將會從此消失。南澳初級產業廳長表示，空中殺鹿計劃利多於弊，研究亦顯示被射殺野鹿全部當場斃命。無線電視記者簡永信報導。
澳洲有屋主出租后院作为私人狗仔游乐场以赚取外快，吸引不少狗主帮衬。家住澳洲昆士兰东南部的吉尔将后院改为狗只游乐场出租，每小时收费30澳元，相当于150港元。他说很多人不放心在公园放狗，狗主利奇就是其中之一。他的狗好怕公园里面的陌生人和单车，亦埋怨很多狗主忽略看管狗只。Just don't trust a lot of the people that go in, because a lot of the people go in there and they sit on their phone, they don't watch what their dogs are doing, and very often that leads to dog fights. 出租后院俾有需要嘅狗主，正成为唔少昆士兰市郊业主嘅副业。吉尔嘅后院每个周末都有人租用，狗主可以透过网上平台预约。不过有法律学者提醒，虽然私人狗只游乐场唔需要商业注册，但屋主仍然要将呢啲出租收入报税。无线电视记者简永信报道。各位欢迎收看这节新闻，我是郑希年。新一份财政预算案派糖减半，财政司司长陈茂波认为市民都较理解，做法未来几年会不会持续视乎经济增长，又说本港正转换经济产业，短期要靠旅游业。面对财赤，预算案派糖缩水，政府希望市民谅解。不过赤字要去到2027-28年度才结束，是不是意味减糖要持续几年呢？这几天我都有去下茶餐厅，落下街市，咁呢啲市民同我接触嘅时候咧，我觉得大家都比较理解，亦都支持我哋呢个做法。咁啊，展望未来呢几年咧，我哋经济啊持续增长啦。嚟紧呢几年咧，我谂我哋可以随住个经济状况一路灵活咁样考虑嘅，都睇下经济同社会情况嘅，亦都同时间咧市民嘅期望，我哋都会考虑嘅。要經濟增長，陳茂波承認短期要靠旅遊作為把手帶動消費，因為本港正進入經濟產業轉換。不過當局提出每個月一次的煙火匯演嚟吸客，就算是配合盛事，其他地方都很容易抄。加上政府最新話考慮財政狀況，海濱優化會比較遲做，意味可能影響那裡試行做餐飲，會不會削弱成效呢？其實呢，我們的維多利亞港一個這麼漂亮的港口同埋個背景，冇乜邊度可以抄得到嘅。喺整個海濱嗰個推展啲項目裏面，有先後緩急嘅。佢正如剛才所講，呢啲係我哋重點打造個海濱體驗，要吸引啲旅客嚟到享受，同埋我哋自己市民休閒又中意去嘅話咧，呢啲我哋梗係排先啦。佢網誌透露，過去幾日已經有團體有興趣贊助匯演。中長期就要靠創科、綠色經濟等等的新興產業來推動。不過當局估算2025-26年度開始幾年，每年平均的經濟增長是3.2%，跟現在差不多，效用是不是好像預期那麼大？經濟增長呢，我們如果什麼都不做坐在這裡，沒有這樣的增長的，那就要全力去做。當然我們在預算案的中期預測裡面，我們放一個比較保守的數字的，咁咧，我哋就見到咧喺創科嗰邊咧個勢嚟啦。佢話會資助專業人士、非牟利團體去到海外演講，協助講好香港故事。無線電視記者陳間報導。行政長官李家超喺社交網站上載兩張禮賓府桃花結果嘅相，話財政預算案為香港未來經濟發展定下方向，相信社會上下一心必定能夠讓香港經濟更勝從前。財政預算案提出將會發債1200億，前財政司司長曾俊華擔心，若果年年發債，債冚債，對香港有不良後果。曾俊華在社交平台說，本港已經進入結構性財赤年代，最令到他憂慮的是香港要借貸度日。又說若果發債是用於大型基建投資項目，等落成之後有長期經濟回報是沒有問題，但若果年年發債支付日常開支，甚至債冚債，庫房會空虛，長遠將會影響本港信用評級、各項公共服務大縮水等等，後果需要由下一代承受。財政司司長辦公室發言人回應話，發債所得的資金全數用於投資基礎建設和公務工程，不會用在經常開支。公共財政方面將會提出財政整合計劃，
經營帳目預計兩年起後恢，預計兩年後起恢復收支平衡。綜合帳目在未計發債下，亦都會在三年後恢復收支平衡。政府推遲發展交椅洲人工島項目，發展局局長凌漢浩強調，不影響未來十年房屋供應，但對熟地供應可能有些微影響。政府因應財政狀況，推遲原定2025年底開展的交椅洲人工島填海。發展局局長凌漢浩說，主要是想做好融資，重新爭取今屆政府任期完結之前展開。交椅洲的稍為延遲，對於我們在這十年起好的公營房屋先是沒有影響的，絕對沒有影響的。但是呢，始終我們說未來十年我們就表示了我們的目標，說供應熟地要3300多公頃嘛。那裡面呢，我們當時就預了後五年呢就有400公頃呢是來自交椅洲的。那如果我們稍微遲了一些，中間我們要找回地的，那我想我們都會嘗試循的方向，就是北都我們很多地方已經開了工的了。其實那些比較成熟規劃的地方，我們能不能夠做得快一些，在那裡的量做得大一些，去做一些的補充呢？對於預算案說，考慮到公共財政狀況，要調整基建工程的推展，凌漢濤說會依據一些原則。逢親跟我們未來十年這個的房屋供應，特別是公營房屋的供應，以及我們十年的熟地，除了交椅洲那個部分，因為它是一個橫跨很多十年的項目，稍微推遲一點，其他的項目我們盡量都希望是能夠有到那個資源繼續推進的。總有些工程是負責的，但我們又會受到影響，就是不好意思了，可能真的要推遲一點。例如是什麼東西呢？譬如我們的海濱長廊，我們已經駁通了的了，但我們經常說先駁通後優化嘛。又或者我們新界的單車徑，我們現在欠最後一橛，是在屯門一路去到荃灣的，有部分今年都去立法會拿錢了，屯門去到掃管笏，但再餘下那段呢可能推遲一點起動啦。這個是個取捨來的。政府全面撤辣之後，首個新盤首輪138伙即日沽清，措施會不會再次推高樓價呢？凌漢豪說，市場活化是好事，但是今時不同往日。的確是感覺到呢，那個樓市呢好像大家那個活躍程度又高翻了，所以接下來呢我們很有底氣。當我們看到市場是真的太過熾熱的時候呢，其實我們是會有土地在手，我們是會推出來。財政司司長陳茂波說，手上的私人土地供應已經預備足夠，不存在頭輕尾重，隨時可以因應市況推出。無線電視記者劉慧儀報導。文化體育及旅遊局局長楊潤雄說，去年訪港旅客恢復至疫情前70%，勢頭不錯，強調旅遊模式改變，未來會集中看這一兩年數字，不會再比較以往數字。疫後復常，旅遊業能不能夠復常，社會一直關注。文化體育及旅遊局局長楊潤雄認為，去年的情況大致已經恢復，不過旅遊模式改變，加上機票價格未回落，未來不會再比較以往的數字。我覺得我們就不再是追求說我一定要高過哪一年某一個數了，而是我們現在因為已經開始有一年的數字，去緊第二年，我們就看著這兩年的數字，看看怎樣可以再做好一點。接下來一年呢，以那幾個即作為一個最基本的，即是我們希望4600萬、3.2萬，起碼使5800作為一個最基本，所以我們都希望個數會高得過，即最後出來的結果是會好得過這個。預算案提出推動城市漫步等等為主題的沉浸式深度遊，楊潤雄說意思是讓旅客走入社區。現在很多人都去深水埗，即是有些因為傳統的特色啦，以前那些布業啊，或者去看現在有些文青的咖啡店啊，比較多啲。可能我哋多啲講翻以前的香港，這個喺中西區就比較多啲啦。就是我去到那個景點，今日是高樓大廈，咁以前係點咧？以前個景色係點咧？咁而家有陣時候有啲地方可能擺到張相，我哋擺張相啦。如果唔係就有 QR code 啦。他又說計劃在全港推行禮貌運動，強調並不是單單旅遊業的責任。旅遊呢不是只是一些很
重點的旅遊景點。而家我哋嘅旅客咧，真係同普通市民一樣走入社區，咁所以其實係普遍我哋香港人自己都要即係覺知道呢樣嘢咧。你可能聽日做緊嘅嘢已經係接即係或者面對緊一個旅客。佢話正同文青局同埋教育局討論點樣一齊合作。無線電視記者陳嘉欣報導。社會人口老化，勞動力減少，釋放女性勞動力是解決方法之一。有什麼配套才可以鼓勵已生育的婦女重返職場呢？你想我抱是不是？可以，我抱好嗎？好，冷靜。36歲的仍有兩個兒子，小兒子被診斷有發展遲緩的問題，他唯有辭職專心照顧家庭。2020年的4月左右，我就跟老闆說啊，不好意思，真的做不到了，他們睡了覺了，這樣呢我都不是自由的，接著就開始又是洗碗啦、執屋啦。這個是整天洗碗、洗東西之後呢，一冬天就爆拆了，接著就會流血咯，猛咁，同埋很痕咯。照顧家庭令到阿瑩忙到唞不到氣，他試過找託管服務，但發現都解決不到問題。後期開始呢因為細佬個情緒真係即係唔可以接受到入去呢度啦，佢大咗啦，咁佢有陣時反抗嘅時候咧，會整到啲保姆姨姨。社會福利署嘅數據顯示，2022至2023年幼兒中心服務名額一共有36000個，其中9000個係資助名額。由於名額有限，唔少家庭都仍然要面對冇人幫手湊小朋友嘅困局。呢啲保姆其實香港而家暫時未有一個叫做要考牌或者要一啲資格認可嘅一啲制度，啲媽媽對呢一樣嘢個信心都唔大嘅時候，即係未必會去用啦。配套都未足夠嘅時候，其實都好難可以釋放到婦女勞動力咯。因為冇翻工，阿瑩話而家自己好少打扮，去街著嘅都係老公嘅 T 恤。如果有機會，佢話自己都想重返職場。如果多啲坊間多啲支援到 for SEN 照顧嗰 part 嘅咧，咁我就會重返到快啲咯。我可以有揾到錢啦，咁買自己中意嘅嘢咯。而家真係冇翻工就唔會考慮買自己嘅嘢咯。無線電視記者潘翠瑩報導。今日係世界肥胖日，有團體研究話肥胖會引發200多種疾病。香港肥胖醫學會引述衛生署數據話。全港50%人口過重或者肥胖，比20年前多近20%。其中35歲至44歲人士增幅最顯著。學會形容肥胖係萬病之源，一般較容易隨之出現三高，即係高血壓、血糖以及膽固醇高。另外，亦都可能造成荷爾蒙失調、皮質醇升高，甚至情緒問題等。學會又話，唔少人減肥之後容易反彈。原因同遺傳、生活作息以至心理因素等有關，建議市民減肥嘅時候唔好過急，需要循序漸進改善生活方式，例如作息規律、多做體能運動等等。